小大夫知道我跟别人住一屋，昨天跟我生气了。跟我生气了。本来我说我自己睡屋，本来啊，就是我们是定7个人，然后就是说那我们有5个房间，就有5个房间。我说那他问我说那你跟别人住一间吗？我说有可能住，有可能不住。然后他也没问为什么，因为我就跟你们说，就是5个房间7个人住，有可能你会跟别人睡一张房间，有可能你不跟别人睡一张房间，这没毛病吧？你们能懂我说的吗？就是7个人睡5个房间，肯定会你有一定的概率就是跟别人睡一张房间，对吧？睡一间房间啊。然后他知道了以后，他就有点就那个劲儿的。然后我还说有可能，结果今天必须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临时加了3个人，就是10个人睡5个床。对，10个人睡5个床，5个房间。对，他昨天就没理我，他就冷战了。他就跟我冷战了。对，但我们的房间是双人床啊，就是不是那个标间啊？你们看，我们的床是标间啊。对，所以就是没有那些事儿。而且我们出来聚会都是那种认识很多年的朋友，大家也不就经常在一起喝酒，对。进去头发白了，头发就是一直在白啊。你怎么不带他？他要加班。他要加班。不是，就是这也不赖小大夫，因为因为就聚会里边有一个人跟我有一点点，就聚会里边的有一个人跟我有一点点，就是但没办法避免呐，对吧？不赖他，对，但我觉得没办法避免，大家就一起出来玩嘛，对，一起出来玩嘛，对吧？就一起出来玩那，对吧？能跟你出来吗？也不赖他，但我这个人就是有什么说什么，就不会有那些乱七八糟的事。我们都认识多长时间了？对，他生闷气。对，他就生闷气，然后恰好我俩还分到一个房间，这没有，就是因为我俩先来的嘛。那他们都不熟，对吧？然后我俩又在一个房间。但我一直都是这样，就是我有什么说什么，就是不会有乱七八糟的事儿。肯定不是恰好。那你说我跟别人也不熟啊，就是你们能懂吗？就是我不知道有多少人能懂啊，就是你们想一想，10个人5间房间，然后我跟其他人都没有熟到那种
那种程度，然后我跟别人睡一个房间，因为其他房间还有可能是大床房，你能懂吧？就是其他的还有可能是大床房，然后我俩先来的，然后我俩就挑了一个就是为什么不占单间？10个人住5个房间，10个人住5个房间，能听懂吗？10个人住5个房间，今晚要有故事了？不会有故事。一个房间住3个，不是不可以，所以呢，我非得要住，所以我非得要跟别人住在一起。今晚白酒局是的，大门啥不是大门啥？你怕你有反应吗？有啥反应啊？晚上要斗地主啊？什么斗地主？我们打麻将啊，我们要打麻将的。哎呀，你跟谁？我跟谁？你认识谁呀？这种情况我可坚持不住，因为你没人喜欢你，因为你现实当中你一个人都没有，你能懂吗？就是那个 Air666，你这种坚持不住，就是因为你现实当中你一个爱你的人都没有，所以就是你看到个男的你就不行了。像我生活当中吧，我只能说就是身边乌泱乌泱的，所以就是我对这种事儿吧，就是能把持得住，而且就是已经没有感觉没有知觉了，就是哎呀就身边就不断源源不断，所以就是这个东西是不是所有人都能体会的啊。对，他不让我来，他不让我来，但是因为我们这帮朋友吧，其实都认识3、4年了，3、4年，然后上一次我们约着就去哈尔滨啊，我们一起约着去哈尔滨，然后小大夫就不想去，然后我就没去，然后这次他们又说约，那我就说那好，那我就不好意思再拒绝了，因为我又是做生意的，你们能懂不？你们能懂吗？就是，我跟他们虽然说是朋友，但是也是从顾客来的朋友，所以就是你做生意，包括就是因为你做生意，所以你得交朋友，你交朋友你就不能那么毒，就是你不能那么毒。毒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这个人就是你谈了恋爱，你不跟任何人接触，我觉得这个是做生意的人做不到的，能懂不？你们能懂不？就是有的人可能会觉得说啊，那你谈恋爱了还非得参加这种聚会吗？大哥，我是开酒吧的，开酒吧是什么意思呢？开酒吧就是大家要喝酒啊，要，对吧？需要客人啊，需要朋友来捧场啊。那你次次就是大家一起聚会，然后你都不出去的话，那人家还会来喝酒吗？深圳有这么多酒吧，能懂吗？你们不懂。因为你们一是你们不是做生意的，二是你们男朋友也不会做生意，万一喝醉了失身了，就万一喝醉了失身了，我还是那句话，就是我生活当中我不缺这些东西，就可能在你们眼里就是个男的你们都行，我真不缺，孩子们，你能懂吗？孩子们，就是我一点儿我都不缺，我身边的朋友太多了，包括这顾客粉丝有的是，能明白吗？就是跟你们不太一样，你们可能在那个小村子里啊，就是方圆百里都见不到一个男的。
好容易见一个男的，然后那个不看脸就去了啊，就跟你们不太一样，只能说啊，思想维度不一样。它不是维度，是你就像你可能就是就像有的孩子啊，对，你不缺，别人惦记你啊，别人惦记我是什么意思？是要你给对方安心。我应该怎么让他安心啊？就是就是你们觉得这种事儿我应该怎么让他安心？你们来说一说，就是我怎么能让他安心？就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就是自己开一间。孩子们就是，哎呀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吧，就是我不知道我该怎么解释啊，就是这个东西解释起来它非常费劲，因为就是就是就是孩子们，就是有的人让我单开一个房间，就是我怎么说呢？就是我们是个是个度假村，它不是酒店，它是租别墅，能懂吗？就是你们没就是你们没去过度假村，不是词穷了，是我不能告诉你们外边的世界是什么样。就是有的人可能没去过五星级饭店，五星级饭店是什么，然后就是什么是就是别墅是什么，对吧？那这种东西，那我怎么去解释呢？就是你说去开一间，去哪儿开一间呢？独栋别墅，这是一个度假村，他怎么能开一间？就是不是酒店，孩子们啊，没有说越描越黑，是我就会觉得说，因为你们没有去过度假村啊，取决于对方相不相信，他他肯定会生气啊。你醉了，别人趁虚而入，就是别人也不像你们似的，你们能懂吗？就是如果说你身边的朋友基本上是跟你差不多的思想和能力的人，就是我们说实在的，我们生活当中都不缺，所以我们才是朋友。比如说你兜里有10块钱，我兜里有100块钱，那我们可能是会做朋友。但如果说你兜里只有10块钱，我有2000块钱，我们就不是一路人，就不会做朋友。这回能明白吗？就是不缺的人他就是都不缺，能明白吗？哎，这回能明白。而且我们是一个就是大家经济水平包括怎么样的都比较相同，而且认识了3、4年的朋友了。对，对象都会瞎猜，我没有说不让他瞎猜啊，我没有说不让他瞎猜不能明白，那就是要提高自己，就是只能说你们的生活跟我生活不一样啊啊，就只能是这么说，也不是说对吧？你就像有的人，他可能就是觉得那个做那个主播的，可能都要去见网友，不是啊？那不是说所有主播都一样。我们做主播，他不是你们做主播，对吧？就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小大夫让你练成肌肉男，嗯，对啊，他让我练成肌肉男。是不用外卖的主播，这是外卖的会报备的。其实我一直在报备，我直播其实也是一种报备。孩子们，就是我既然已经把他惹生气了，我发了朋友圈嗯，然后那个开始直播，其实这就是报备，要不然的话，哎，这事儿就大了。是吧？这事就大了啊！反正你看，我们基本上平时都是我出门，他就会亲一下，
今天没有，就是从昨天我跟他说，然后昨天晚上一晚上都不碰我，然后我就寻思，你知道我就寻思说，那我就让他安心嘛，所以昨天我就说，那就交公粮嘛。我昨天我就说，哎，那个，因为我们昨天白天就在交公粮，然后就是累了，然后就下午就去吃饭，我们是约定晚上交公粮，然后继续嘛。然后昨天晚上他生气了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那个还要不要那什么了？就我的意思就是交公粮嘛。他不搭理我，然后我一气之下我就说那行吧，那行吧，你不交就不交吧，然后我就自己在那儿打，然后就在他旁边给他气到那个去沙发上去了，然后就气死他了。其实我为什么要在他旁边呢？我就说好，你不相信我吗？那我就在你面前教了嘛，就是气死了他都快，对，我也没说啥呀，干嘛封我呀？懂的都懂，不懂的那你不懂就不懂，嗯，对吧？我很搞笑，其实我做的恰恰就是相反，我其实就是在让他安心呢，对吧？只不过就是我不愿意哄，你知道小孩子你越哄越晒脸，对吧？就小孩子你越哄越晒脸，那你就不要哄，那你就按照自己的方式去做，然后让他明白，哎，我提前我教了，哎，你不用，但是我自己教给自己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所以这小孩子你要是越让越不行，越让越不行。那你看我守得住底线，然后我凡事我报备，然后我不掖着藏着的，对吧？对吧？嗯，凭什么这么对小孩儿？拿捏的死死的，没有拿捏的死死的。小孩子就是小孩子啊！你想想，我要是他的话，哎，我说实在，我要是小大夫的话，我肯定不会闹。为什么不会闹呢？我对象是谁啊？我对象是百里屠夫，那别人喜欢他那是太自然的事儿了，对吧？别人喜欢他，那我真的我就说，谁不会喜欢这么一个可人儿呢？对不对？那肯定会有人喜欢他。OK，别人喜欢他，说明我选的对，我眼光好，对不对？那他都跟我说了，啥事都没有，而且这么一大帮人，你想想，这么一大帮人都是他的眼线，而且我是一个非常就是就是为自己负责的，我肯定会直播啊，我啥事我都会报备。这个时候你闹好，首先你闹，你昨天晚上你甩了一晚上的脸子啊，第二天啊，就是从昨天晚上到到今天白天没跟我说话。好，你没跟我说话，你是不是损失了？你损失了什么？你损失了我将近有2-3天回不去，这2-3天是不是都没说上话？你还不如说昨天晚上你就是在那块撒撒娇，然后就是扎在我怀里，就说你一定要跟我报备，好好报备，怎么老公我只喜欢你，怎么的？对，你就这么报备。然后我出门的时候我乐乐呵呵的，我心里就是想着你，对不对？哎，咱们说这没毛病吧？你说你跟我生气，然后开着车，然后我也没睡好，然后我又开着车开这么远，是不是容易出事儿啊？是不是容易疲惫呀？本来出来玩是挺好的事儿啊，是不是？你在那块吊着脸子，让人家玩的也不开心。关键是我也想带你出来啊，但是你加班啊，对不对？你加班啊，对不对？而且这都是一群3年的好朋友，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对不对？那百里屠夫出了名的专情，是不是？这么多年了，你听过他乱搞过吗？对不对？他从来没乱搞过，嗯，是不是？惦记3年，龙二在吗？龙二不在，嗯，咱们就是
什么事儿咱们都可以，就是你还是没让他安心，我怎么让他安心啊？我怎么让他安心？你教教我，你教教我怎么让他安心？给自己哭一顿夸。我就说小朋友就解决事儿吧，他其实这事儿他没解决吧，你们能懂吗？就是你跟你对象，就是你要求他做一些事儿，你跟他生气是解决不了事儿的呀，能懂吗？就是你光生气，你不解决这个事儿，你说你图什么？孩子们能懂吗？对。他就是想陪你去，也想跟着玩，不是，不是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为什么这一次呢？就是我自己出来，首先第一点呢，就是因为我们这几个朋友，就大概4、5个、5、6个，我们其实5、6个朋友，其实我们是特别特别熟的，几乎一周我们要见3天，因为他们都喝酒嘛。然后我们就是特别特别熟的朋友，就是大概5、6个人，剩下呢还有一些就是这1、2年接触的朋友，所以我们经常会约着出去玩儿。之前其实我都会就是会跟他们一起出去，但是因为有对象了以后，其实我就逐渐的减少了应酬，就比如说他们去我酒吧喝酒，我几乎都不在，因为我会觉得说，大家都那么熟了，我也不需要去招待他们，所以就导致了他们不来我这消费了。不来我这消费，我说实在的，就是肯定会受影响，因为现在生意也不好做。然后你的朋友就觉得说每次来你都不在，那这个酒吧其实没什么意思。然后就是你看他上一次约我们去哈尔滨去玩，然后小大夫我就让小大夫请假，然后小大夫也请了，但是后来他不想去，他的理由是什么呢？他的理由是哈尔滨的夏天不好玩，所以呢，就是我们因为这个事儿我们还吵架了，就是其实就是因为他请了假，然后他又不想去，不想去，那我就留下来陪他，结果他就是我没去成哈尔滨，然后他自己回奶奶家了，就等于这就是本来要去哈尔滨他没去，然后结果他自己回奶奶家了，把我自己扔在家里了。所以就是我这个事儿，其实我已经被就是我已经就是放过我的这帮朋友一次鸽子了，你们能懂吧？就是我再去放鸽子，然后平时又不陪他们喝酒，其实我从心里来讲的话，首先是朋友关系，第二是顾客关系，我都没维系好，这个就不太对劲儿了，对吧？第三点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我其实私底下我经常想带着小大夫去开车，然后带着 Monkey 我们一起去去民宿住2天。首先，因为我们最近的那个就是就是没什么钱，然后小大夫可能第一方面他是心疼钱，他就不想去；第二方面就是小大夫会就是